我是爱的，欢迎收看《小新一讲》。我不要自己一个。拜。阿伯你好，欢迎。大家好，来背林英卡卡，有来，这刚今年，今年刚采收了啦，啊，红柑，嘿，刚刚出炉的，这就是咱台南东山在地出产的林英卡卡，是因当地的人啊，古法啊起肥皂，用香火落肥这林英卡卡出来。我顶抓来遮熟悉一个囡仔，哦，足外骨的哦，伊号做水的 ，A.K.A 东山 R.A.Y。我知影伊今仔日啦要对因爸爸妈妈、佮阿嬷要来远的来按营养，我想讲会使来甲因斗闹咧一个。好，我紧来找因。阿伯，我是来找人的啦。喂，哦，你毋等真久，啊，这创啊？这云蠓，很棒，阿伯安那？白的，啊，爸爸妈妈因拢伫远，嘿啊，阿妈嘛伫啊。嘿啊，叫嘞，我，这是啥五宝？我们要白球啊，你要白你，白啊，来，你去白，听，啊无你要带我？啊，无我白，好啊，你白啊。这张是在啊，你白是要斗暗呢？有啊，这张也无啊。白加休困，休困。啊，舒服，你敢捌咱咧白？伊两个人敢载掉？我倒啊，你好，伊白登去吼，没啊，混，这较粗，较软。拢空心的呢，这较粗拢空心的嘛，无啦，是18个。啊，你来远到底是讲到做啥？算啊，你负责佚佗，大人无用啥物。无用的我看你有了解，无用零件爱创啊？啊，白球啊，过来，万年过来，加，来教，教你会晓无？你确定无教我看卖？呀，那去找，在意。这是阮爸爸，嗨，嗨，这样太近了，我不帅哎。个 pose，哎呀，来，你在创啥？我在创啥？你感觉我在创啥？我在问你呢。你在问我说我甲你讲就对了。我在爱经验啊，啊你在创啥？我在翕相，你在创啥？啊你伫遐问我创啥？你是袂晓甲恁爸爸开讲哟？系啊。老伯，他说要爬我要爬下一棵树。下一棵，好，后几张，因为这张无，好几张。无紧紧啊。啊你要炸鸡啊无？呀，炸鸡啊，去你去哦。哦，我会使去。你会使去啊？看见好，我今仔比你啦。手爱老的，知无？树头搞老的了啊。我无遮搞啦。我阿妈。就琉璃啊，对啊。伊做几十年啊？几十年是几十年。几十年？所以爸爸，咱安尼就是拿意愿的嘛，拿咧落话。系啊对啊，啊咱甲经理一下，啊明年伊就去考后生啊。哦。啊无伤旺，嘛无歹处理，对，放下。这位嘛，这位有营养。啊咱就剩这位，啊食就甲记掉。哦。啊来试看卖啊。好。你记我头记的啊。好。啊大大个记就好，啊
手换好哦。好好好。加嘛，嘿嘿嘿，甲机会就好啊。安尼就行，咱边仔搁看者看搁有无？哎，搁顺者，你左右两侧再看。这位会使吼？喂，搁过，加，家己来。哦，我外口面人甲你讲，啊，咱来内底看无啥有。所以有时啊爱一对手还是讲？对对。哦，下骹嘛是有人接啊，爱有人落手。评论大汉了，你敢会想要回到这个？哎，就爱看伊家己的迄个感受啊。对啊，因为咱做这爱甘愿做欢喜受啊。啊，无你啊，哎，你毋是兴趣的物件，咱甲逼强逼嘛无效啊。系啊，这就是即马民主的社会，民主的社会，你带囡仔嘛是安尼。爸爸，你细汉拢安尼斗啥共款？较大汉较下啦，啊细汉嘛是像平常安尼，一拖卡算较济啊。哦，真的哦。做就当下啦，啊做工课就哪做哪算啊，哪算哪算，所以无迄个做专业的，啊较大汉了。想到这个一趴。啊？食啊，现在无压着，敢要食？一般会叫较讲。啊！还是有啊无？帅！你乱啊巧知啦？是，那。烂了你烂了了！叫，紧叫！紧叫！来啊！哦，那个球都惊，真讲。哎呦，有哦，有哦，好嘛，我赞。妈咪，你在干嘛？我在掏修枝，抄修枝，你不会修枝还是修枝？我会好不好？你不会？我就把看不顺眼的修掉。哎，台语台，一直讲国语，切过，台语。啊对对，这位是啥？我无是识。我现在。你为什么伫遮？我你为什么伫遮？你为什么伫遮？你为什么伫遮？啊，你为什么伫遮啊？因为我。啊，恁一人啊分一地啊，加了才会当食饭哈。加了才会当食饭。一人分一，有听的无？一人分一堆，加了才当食饭。加了才当食饭，啊，这个拢做生的，敢若无差，对无？阿妈伊讲啥事？伊厝会斗做工课。诶，咁安尼？你问伊就好啊。好啊，妈妈伊伫厝拢斗做啥？够到的。你看。有啊，帮妈妈按摩。哦，真正？这是真的，这绝对是真的。你是会晓哩啊，袂晓哩啊？哦。哦。妈妈聊完聊嘛。嘿啊，妈妈即马讲，阿妈伤定啊。袂落。哦。Oh my god！你敢袂我最近有讲学呢。敢袂晓你啊？有啦，人阮较勤力，无阿妈会听。伊人个哥哥较勤力，啊，你较轻咱就无抓着啊。你这是一个重点，你饲啊饲肥尔。饲肥哦。啊，伊拢饲紧，啊我饲肥。
好啦，咱互阿嬷规身做工。你哪像嘛就要甲阿嬷那样吼？走，我们去钓鱼。阿嬷敢无要甲阿嬷开工？哦，是的。爱走啊喐。真诶，你敢甲讲？应该唔敢吗？不是唔敢，是讲袂着，是讲袂着。你也照阿妈给我。好啊。你照阿妈。好啦，除了有我诶，哦，九级，手机倒去。九级。行，别行，别行。你伫遮耍，搁会去倒位？敢搁会去倒？会去乌店。乌店？什么乌店？乌店。乌的啊。奇奇怪怪迄种乌。无你带我去看卖。好啊，行。行。用，谁这么大的地方？咱行这条较早敢铁机咯，嘿啊。啊是创啊，遮细条着，你讲晒甘蔗。晒甘蔗。哎，所以后壁遐毋着甘蔗菜，甘蔗园。有啊。刚才表演特技。来啊！你是要表演特技？快点啊！啊，你迄高脚压开啊！你迄一脚压起，哦，妈，这我搁咧练呢。会惊吼？我搁咧练呢。认得来，你才搁表演互我看。我再叫我看一哦，干妈店就干妈店，你乌店。啊，无开，无咧开。无开啥？喂，你甲驶去哩。错呀。啊，你站伫人门骹口袂要紧啊。没啊。啊，是安那有做乌店？无咧开电脑的。哦。喂，你一来就先开冰晓。嘿，这是一个重点。好哦。然后搁一个，其实我真正是我会使食。啊是。敢有食过米茶粉？无呢。你哪会遮甲我拣这个我毋捌食过。你讲这个素的？一包3块。一包3块。欸，我头一摆食。要素者，然后足新鲜的绿豆糕。还素较大。我头就杀掉。想到你会使分遮济？有啊。咱伫遮咧搞换喙暖。糟糕喽！用啥？他做工课哦。来，得了，好得了啊！咱这动作敢有啥物名？来讲。这落米啊，落米，啊，爱食甲落落。全部。好。啊个平平者哦。好，安尼落落刷落。对，才会俾下机会。互咱机会，啊，会使开始背啊。才会开始背。
安尼好啊。啊，搁来咧，起火，你要起火？哎呀，诶，佢我上高啊，起火你上高？正经诶，这我自己来。无你带我落去。好。阿妈，我们来起火。给你看讲。来这，那你人伊个伊边，啊出了个用伊这好啦，啊你人，哦那点，啊你徛这边，你下面徛这边，伊个好啦，啊你人徛这边啊，遐哥哥唔有看你个面，哦对哦，好棒。即马平惠咧，甲阿嬷斗兄火。其实阿嬷本身也拢挡无爱互伊斗起火，毋过尾啊嘛是因为烧伊，所以就互伊斗相共。阿嬷家己拢会偷偷安尼笑一笑一，我就知影讲，其实孙啊有通安尼甲斗相共，伊嘛是真欢喜，迄种感觉真正足好。你喜欢阿妈？阿嬷，啊你起火，嘿，你阿嬷这兄莹莹啦，兄大啦，咁好耍，有啊好耍哦，啊无好耍，咁会热，会哦袂热，咁会忝，会哦。咁会辛苦。足辛苦，做这个工作足辛苦，手强炸的，安尼好笑。哎，会使啊？会使。你囡仔都做无啥个迄个好恭敬。爸爸你创啥？你敢知？冰块，冰杯，你敢会晓？小块。拍开里边。啊，一円一円哦，一円一円。来看我，顶悬一円，飞落来放喺上下骹，顶悬一円，飞落来放喺上后壁。来，搁顶悬一円，放喺上下骹。你甲变落。哦，安尼一言一言一直过。一円一円你过。啊，过去咱来炒后，不要紧哦。哇，安尼变来变偌久啊？看济啊少。嘿，你若变起来，了有够肥，才爱变20分钟啊。嘿。哇，阮阿女有够放的呢。哦。啊，再来小我跳白。哇。啊，盐罐啊，香口会水。对，水会嚼安尼。迄一天的台语课，迄一天的台语课，咱今仔要教大家啥物？背英英会用到的台语。好，头一个，冷冷压落，加热了后，家落背灶顶悬，要互伊背，叫做啥？落背。好，落背。还搁第二个，冷冷茶要来起火背冷冷，这个冷冷茶嘛，叫做啥物？背茶。背茶。好，第三个，咱吼，若背好较大了后，爱顾这白啊，安尼一圆一圆甲伊背，互伊背好较焦，叫做啥？冰杯。好，过冰杯。较早该要用安尼咯。因老爸因咧爬牛嘛，拢该要用安尼。该要夹布地啊。哎。
地啊，紧啊。就迄支个，因爸因较早啊，一支就好。一支倒哦，一支无看到啊。来，哦。算了算了。我2支一支。你300元这个里面呢？这位有这位有。这是咪导灰？导灰呢？这个学弟引导开了。搁要来一杯无？已经第2杯啊。搁买无？介辛苦的，呀，走较足辛苦的。贵吼。伊走开足辛苦的，伊走开。可以加食挂。人贵在个啦。哦，我想讲人工课做了足辛苦，你嘛算了足辛苦的。走了足辛苦。你平安喏，啊，你平安喏，平安哦，平安康看喏60。60啊紧，做工课人啊，来行垃圾。对吼。阿嬷，安尼我好奇，我嘛好奇，一点就是，因较早毋是住高雄，啊，转来遮，啊，你敢有啥感想？好啊，好哦，等下含我做看。好做看哦。哟，因的想法。哦，应家己主动的想法，真实的。对啊。像安尼，阿嬷甲爸爸，恁敢会感觉，恁咧做这嘛陪领养啥，敢会感觉频率一定爱学晓啥物？毋免啊，囡仔本来就是耍啊，嘿，耍，啊，伊就会家己感受着讲想要学着啥，啊，我无一定爱讲伊爱学着啥物，啊，体验较重要。我毋真正家己当做工人啊，系啊，这就是我家己个囡仔，啊，可以家了解这物件，就是因爸爸妈妈、因阿嬷以前咧做，啊，拢会做这，诶。啊，这就是一个产业，啊，就是，互伊接触着安尼。接触着，知家己捌做过这物。我感觉阮随的吼，伊甲别个囡仔无共的是，伊有影足钱足巧的，啊，伊足够甲你画拍拉欠。伊毋是迄款，你爱伊安怎做，伊就安怎做。伊是伊有家己的想法，所以你放伊嘛放袂掉。爸爸妈妈因颠倒就顺伊的心，啊，就是小可紧的，毋过也是互伊真大的空间。啊，有时啊，凡事较超过啦，毋过我感觉囡仔就是安尼嘛，囡仔咱还袂社会化，生性咱就是较活泼，咱真自由，对。颠倒我感觉迄社会化的部分，伊以后才豆豆去面对就好啊。嘿，啊，即马囡仔是就是欢喜就好，嘿，无烦无恼，我感觉是足好。你我相拄伫咧迄一天，修行的迄一天，修行会真好。就是我妈妈今仔日去报纸。嘿，我买。就是安尼，然后安尼摕起要来底。要到有。